购买的二手原装机并不一定真的是原装。事情呢是这个样子的，这是粉丝购买了一台二手的手机，描述呢轻轻摔了一下，手机呢就没有信号了。我们打开手机的 WiFi， 观察这个 WiFi 确实能打开，只是这个调制解调器固件后面空掉了，也就说明这个手机现在处于一个没有基带的情况。我们打开屏幕的一瞬间特别的震惊，这个就是所谓买到二手原装，主板明显有维修的痕迹。我们取出主板观察一下，主板上面的泡沫贴纸以及散热贴纸都已经不存在了，背面的贴纸呢依然也是没有的，侧面呢明显有一些维修的痕迹。我们首先对这个主板进行分层，分层完毕之后，我们观察一下这个主板上层明显有滤油补线的一个痕迹，说明这个手机确实100%是维修过主板的一个状态，并不是商家描述的二手原装的机器没有维修过。苹果12同样采用双层主板的设计，上层和下层中间采用高温吸贴合，这样呢，经过重摔之后呢，上下层发生拉扯，就会产生上层掉点的情况。这种情况呢，我们的操作是将掉点的位置进行重新飞线补点操作，然后再将上层和下层重新直吸贴合起来，这样就完成它的操作。苹果从苹果11开始就采用双层主板的设计，这样呢，大大的减少了手机内部的空间，但是同样存在着它的弊端，上下层贴合，经过重摔之后呢，这个手机的主板就会出现虚焊或者掉点的情况，这是非常常见的一个问题。这个呢是我们中框止扰器之后的一个效果，非常的干净漂亮。清理干净之后，在这个中框上加适当的助焊剂。那么我们加完助焊剂之后，就要把上层盖到上面均匀的加热，让上下层每一个点均匀的焊接在一起。像这台手机呢还是比较幸运的，因为它的重摔程度还不是特别严重，上下层主板没有发生特别严重的弯曲，我们还能分层重新贴合起来。如果上下层变形明显，那么我们就需要进行扳板操作。贴合最后呢，我们要将上下层轻轻的推动，更好的让每一个点焊接。焊接完呢，对这个主板整个进行清洗，保证整个主板的干净整洁。这个最后我们要对这个主板进行装机测试，把手机的主板装到总成里面进行开机测试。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，杨哥出手看一下有没有开机呢？是没问题的。接下来我们要进入系统里面看一下，右上角成功的出现了4G 的信号，说明这个手机信号的故障呢就已经完美的修复了。还是那句话，专业的事交给专业的人来做，手机问题找杨哥没毛病。那么这个手机呢，就所有的功能测试之后呢，没有任何的问题，手机呢就完成了修复。最后把主板上所有的屏蔽罩盖回去，取掉保护摄像头的贴纸，盖上屏幕。Nice.